什么责任呢？我为什么会有这个责任呢？你怎么回事？一直缠着我背诗念成语，你是不是嫌我学问不够好，配不上你啊？我跟你说，我去年练了一大堆的唐诗和成语，我还是小燕子，我变不成凤凰的。我不喜欢被那些唐诗念成语，你再这样一直逼我的话，我会讨厌你的。你从来就没有为我的处境想，你根本没有把我放在心里吗？你一天到晚就想着怎么玩怎么疯，好像我的义务就是陪你玩陪你疯。 我这样低声下气，求你稍微为我改变一些，免得夜长梦多。你就是不肯跟我合作。只要你心里有我，在乎我，稍微设身处地为我想一想，你就应该明白，我是一个阿哥，我也有我的包袱，我有我的身份和背景。你要走进我的生命，我的家庭，也应该为我付出一些啊。如果你的心里只有自己，那你的爱未免太自私了。你说什么我一句都听不懂，反正我知道，你嫌我没有学问就对了。 我知道你是阿哥，我知道你的身份高，我的身份低，你不用一直提醒我。你是阿哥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从来没有招惹你、缠住你啊！嫌我，你嫌我，你休了我，反正又没有结婚，你嫌我，你还敢嫌我？我还没有嫌你呢！你那个皇额娘恨不得把我给整死，你那个老佛爷恨不得每天都把我关起来，这样的家庭我根本看不上，我根本就不稀罕。好，哎，五阿哥你怎么回事啊？ 小燕子，平静，你最清楚了。有话好好说嘛，干嘛要吼呢？已经内忧外患一大堆了，还自己这么不团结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嘛？五阿哥要你背诗念成语也是为你好啊，你不体谅他，还要跟他吵架，这不是太过分了吗？想想五阿哥对你的好啊。嗯，对他好，他哪里会知道？我看他根本就没有感觉嘛。有感觉他就不会这样，有感觉他就应该为我想啊。哎，我没有感觉。 我是白痴可以了吧？你问我不难过吗？你每天弄一大堆，我根本记不住的东西来刁难我，我就是记不住啊！如果你要跟我在一起，是要把我变成另外一个人，变成一个一张嘴就可以吐出文章的人，那你为什么要我呢？你为什么不要晴儿呢？我看你跟他更配，你娶她好了。 你这是莫名其妙啊！你才莫名其妙呢！你一切都莫名其妙，你为何莫名其妙？哎，五阿哥，你现在气头上就少说两句吧。你现在说什么都是错。不要哭，不要哭，你一哭，五阿哥会跟着难过的。平常你有个小病小痛，他都着急的不得了啊。现在他把你弄哭了，他也会跟着痛苦的。 痛苦，他最大的痛苦是不知道怎么摆脱我。哎，不会的。算了算了，算是白白认识一场了。为这样一个女子付出，我才是白痴。是，你是白痴，你是呆子，你是傻瓜，所以你才会看上我。你走，你再不要来找我了。哎，小燕子，哎，哼。